由财团法人基美病院的院长林鸿龙，加台湾钢铁集团的会长谢玉明，12号上午伫个基美病院正式签署合作的备忘录，宣布基美病院加台钢猎鹰职业篮球队正式结名。运动医疗齐并行，深助球员成精英。他们的这个篮球队呢，那么是国内的精英劲旅，那么也是立足在我们台南市。那么我们有机会能够为职业篮球的队员来服务，来保障他们的健康，保障他们的这个运动能够不受伤害。那这个是我们医院觉得非常有意义的事情。那能够有机会跟台钢集团、跟谢会长来合作，那我们一定会支持，让运动员的健康受到很好的保障，避免运动伤害，能够幸福的运动。非常感谢奇美医院的医疗团队能够提供猎鹰的快速明确的一个医疗通道，让我们球员呢没有后顾之忧呢，能够在球场呢取得更好的佳绩。在这里特别感谢奇美的医疗团队。那台钢是在地的企业，也希望能够做更多有益社会的活动，希望将来能够跟奇美医院呢有更多服务社会的活动，那这是我衷心期盼的。基美病院过去甲职业棒球和台南的3级棒球队有长期的医疗合作关系，而即届甲台钢猎鹰篮球队来合作，除了代表基美病院对着运动医疗向前来迈进，另外嘛希望透过全方位的医学辅助，强化运动选手的表现，加降低球员的运动伤害，避免球员过度的疲劳。有完善甲高规格医疗照护，球团未来嘛将争取更好的成绩来回馈，创造多赢的局面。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